Hello， 大家好，说到云飞，相信大家一定都不陌生吧。云飞拥有很多经典好听的歌曲，深受大家的喜爱。我进了草原，依恋着阳光，蔚蓝的故乡。今天小编就给大家分享几首他的好听歌曲吧。第一首《天籁之爱》。飞的是什么？鸟儿还是云朵？我把自己唱着，你听到了没？这首歌曲云飞和云朵两人曾经一起演唱过，两人不同嗓音的配合将歌曲诠释的淋漓尽致，非常好听，不得不说真是太强了。我把欢乐散布，你收到《敖包相会》这首歌曲是乌兰图雅的经典歌曲。之前云飞与乌兰图雅两人一起合唱这首歌曲，云飞虽然不是原唱，但是和原唱相比真是一点都不输。为什么三首《凉凉》。此前云飞和外国朋友唐伯虎一起演唱了一首《凉凉》，两人精彩的演唱非常惊艳，开口瞬间给跪了，可能张碧晨也没想到吧。凉凉天一恋人一生欢色，若有凡尘伤情中我，深浅一度情牵难了，折旧的心还有几分前生的恨。